一个人的一生中充满着好运和坏运，运气的定律一直以来都是50-50，但还是有许多人认为坏运占了大部分，很多事情要到了发生以后才能知道幸运女神有没有站在自己的身边。有的人到紧要关头时才获得了幸运女神的免死金牌，得以从死神的手中逃过一劫。今天无间小事为你带来终极幸运的人类。如果来到铁路的十字路口，都要非常警惕，要非常留意四周才过铁路，因为火车在高速行驶时是无法马上停止的。但还是有人非常大意，犯了这个错误。不是每个人都能像片中的男子那么幸运的。这支影片发生地点在英国伦敦住宅区前方的树有些异常，一位骑着脚踏车的男士经过时，这棵树突然倒地。所幸的是，脚踏车哥哥还是成功的化险为夷了。前辈都告诉我们，千万不要在马路上滑滑板或炫耀滑板技巧。这位滑板男经过这次的事件后，应该不会再犯同样的错了。但是无可否认的是，他是一位幸运宝宝。户外采访是新闻媒体记者必须要去做的事，这个职业可以说是在冒着生命危险在做事。一辆白色丰田汽车差点就撞到了正在坚守岗位的记者。虽然我们都不知道储藏室里的箱子装了什么，但箱子绝对有一定的重量，尤其是从高处往下掉时，箱子的重物和他的头部只差那么几厘米而已啊。老兄，你前世一定有做很多好事啊。你有没有看过起重机在施工时突然倒塌？这种事情在工地中常常发生，如果有工人们在底下，那就更可怕了。棒球大联盟一年有1756人因此受伤，甚至有人被棒球击中头部，导致头骨破裂身亡。所以被棒球击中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，除非本身够命大，或者有这位小孩住在旁边。这小男孩真的救了他爸爸一命。奥陶纪游乐园吸引了各国的游客慕名而来，其中步步惊心和极限飞跃的游乐设施最多人想挑战。100层高楼的高空，间距0.8米至2.5米不等的平台之间高空跳远，看下去就是万丈深渊。这种极度惊险的游乐项目，一定要做好万全的安全措施。其他挑战的旅客都必须扣上安全扣锁，防止旅客们摔下悬崖。有些旅客跳到2至3个甲板时，就不敢再继续往前，但是这位男士大胆地跳了起来，一口气跳到了终点。在到达终点时，背后原本挂住的安全扣锁突然脱落，失去保护作用。大哥，你真的是命大啊。有时候机械东西会无端端出现故障，比如说车库的自动门失灵后直接摔下来。这辆卡车前方有一个脆弱的木桥，卡车司机还是执意向前方前行。影片中的男子好运指数也是爆表。午间小事会在每星期一至星期五傍晚更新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部影片还不错，你可以点个喜欢跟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下次我会带来更精彩的午间小事，拜拜。